接下来我们的视线转向美国方面。27号，美国国务院发布了2013年度国别人权报告，再次对包括中国在内的一些国家人权状况指手画脚，横加指责。当天，美国国务卿克里在新闻发布会上提及叙利亚化学武器等问题。克里表示，上百名民众在叙利亚遭受化学武器的袭击是侵犯人权的行为。随后，美国国务院主管民主、人权和劳工事务的代理助理国务卿乌兹拉泽雅就俄罗斯、乌克兰、埃及等国发生的有关人权的问题表示了担忧。这份报告共涉及全球近200个国家和地区的人权状况。报告称，过去一年主要值得关注的人权发展问题包括缺乏对劳动者权利保护等议题。此外，这份报告也对世界各地诸多国家进行了点名抨击，其中也包括中国。自上世纪70年代初开始，美国国务院每年向国会提交国别人权报告，对许多国家的人权状况指手画脚，每次都遭到国际社会的反驳和谴责。在美国国务院发布的这份人权报告当中，我们看到并没有涉及美国自身的人权问题，比如被国际社会广受诟病的关塔纳摩监狱强行禁食事件，以及棱镜门监控项目中侵犯民众隐私等问题。有评论表示，美国对自身人权问题关注的缺失，在某种程度上也是其双重标准的一种体现。央视记者美国华盛顿报道。